学术一流，行为野蛮，行为野蛮。当你的祖先在没有经过同意被人挖走做研究，究竟该如何处理？而这样的事情就发生在1960年花莲县的马元部落，因着台大人类学的研究挖走布农族人遗骸，2017年族人辗转得知，便成立自救会，6年间不断与台大校方接触，商讨遗骨返还等要求。虽然有各部会的协助，但台大校方的态度令族人认为毫无诚意。15号再度北上，要求台大回应族人诉求。面对族人的诉求，台大校方却动员警力，拉起校门，将族人拒于门外。我们的祖先已经63年，也被人家研究，应该研究那个智慧的一个财产权，应该要回馈给我们的部落。我们有这样的一些要求，但是台大总是用法令不合，或者是用很多的理由说我们不适合。成立基金会这样的一个问题，台大的校长就是避而不见。其实校长一直以来都躲起来，这件事情是让我们感到非常痛心的，也认为校长并没有尽到他作为一个全台首府的一个领导人的一个展现出一个他对于这些事情的尊重，以及对于这些事情有重视的态度。6年间的沟通协调，监察院曾公开报告清点台大校方现存马远布农人骨标本，总计60具，其中43具装箱保存的成人骨，多数遭以实验切割，其余的17具小儿骨骸则被拆解混存于其他人种骨骸当中，无法复原。马远族人被迫含泪接受，折中以43具为归还数量。之后族人也希望台大设立花莲县万荣乡马远村布农族骨骸遭不公义取决事件基金会，但台大却以违反相关法规为由拒绝。我最后是要求这个台大校长到我的办公室由教育部陪同，也有获得同意，那我们才让族人平息愤怒，就是愿意打道回府。教育部也同意在2个礼拜之内会由教育部来主持会议，台大校长要亲自与会，怎么样具体的对布农族的转型正义他的道歉跟赔偿的一个依据跟一个算法要写在真相调查报告里面。既然林万一政委说不用去写调查报告，立委也引用台东兰屿核废料事件为例，也是经过原转会的历史真相调查报告后，以原保地换算租金的方式赔偿族人，并设立基金会，因此建议马远先人遗骨案也能参照兰屿经验来处理。立委吴立华则表示，2天后将会同教育部与台大校长进行协商，期盼马远部落先人的遗骨能早日回归故土，灵魂得以安定。原新闻总大使德布朗嘎瓦塞古六斯布拉瑞扬台北市采访报道。